这个螃蟹壳壳，螃蟹爪爪，怎么烹饪呢？昨天说螃蟹壳壳熬粥，熬粥有点浪费。绳子2两嘛，有的朋友说螃蟹壳壳炖汤喝，那样太简单了。磨成粉吧，买个队伍，搞那个磨粉的机子。然后再搞个筛子筛出来，做那个螃蟹壳壳丸子，撒料丸啊。这2天没太阳，怎么搞啊？烦恼啊！搞得烦的又一觉睡不到，明天工作哇哇叫啊！有没有高手朋友指点指点呀？这么高端的这个食材，怎么帮它发挥出来最大的这个美食极限？今天11月22号，成都这边又是狂风暴雨啊，瓢泼的大雨。成都太冷了，晚安了，朋友们。